假日，我们现在是在麻州最大的一个 shopping mall Burlington Mall，这里它有一个美食中心 food court 因为现在已经过了中午吃饭的时间人不是很多。我们刚才也转了一圈，发现这边的午餐的盒饭比如说2个菜的盒饭，以前大概是8块钱左右，现在已经涨到10块钱。也是通货膨胀的影响。然后这一家 Masterwork 大家比较熟悉的因为这个墨附近有很多公司，有不少华人也在这边工作，所以这边有一些很多亚洲风味的餐厅。刚才和这个工作人员Masterwork 的工作人员聊，他说现在很多公司基本上已经都返工了，所以他们的生意还不错。